我只是拿呆妹枕头擦了下屁股，就被她当成可爱的神秘生物，更是大方的拿出猫粮投喂，气得我当场就炸毛。老女人，你竟让尊贵的神龙吃猫粮，信不信我让你一辈子找不到男朋友？只因我重生成了传说中的神龙，刚出生就被呆妹捡到，还将我当成神秘的稀有物种。就在我嗷嗷乱叫时，小龙龙，你到底是公的还是母的呀？呆小妹低喃着，手却不由自主地扒开我的双腿。好啊好啊，不愧是某抖第一女流氓，耍流氓都这么多借口，气得我直接喊话系统，给我绑定呆小妹，我要让她成为我的仆人。叮，龙使呆小妹绑定成功。系统话音刚落，只见呆小妹身形一顿，满是疑惑地看着我。小龙龙，我怎么觉得我能听懂你说话？不准叫我小龙龙，我有名字，以后请叫我敖元大人。我伸出双爪龇牙咧嘴道，还有你记住，你只是本龙的女仆。谁知呆小妹直接无视我的话，双手捂着嘴巴，满是激动，完全沉浸在能听懂我说话的喜悦之内。小龙龙，你想吃什么？姐姐去给你买，请叫我敖元大人。我张开小爪咆哮道，好的，尊敬的小龙龙。好吧，我承认我有点后悔了，收了这么个二货当龙使。与此同时，生物研究院长秦海带着一群警察敲响了房门，他正是看到呆妹上传的视频后找过来的。毕竟龙这种传说中的生物，要是能拿来研究的话，里头的价值绝对不可估量。小姑娘，我是生物研究院的，在网上看到了你的视频，不知道能不能看看龙长什么样子。生物研究院，呆妹懵了，要是把小龙龙交上去，恐怕要被切片研究。于是他灵机一动，老爷爷，你不会觉得小龙龙是真龙吧？那不过是特效而已。看到呆妹那沾沾自喜的模样，我很是无语，是不是特效专业人士会查不出来？要是特效，别人会找过来吗？果然，听到呆妹的话后，秦海激动不已。既然是特效，那我进去找一找，可以吧？呆小妹脸上的笑容一僵，顿时慌了起来。不行，你要是进去的话，就是私闯民宅了。谢局长，特事特办没什么问题吧？秦海转头向一旁的警察问道。没问题。谢楚然看了眼呆小妹道，真的有龙的话，上面也不会说什么。眼见气氛烘托的差不多了，看来该本龙出场了。随着一阵龙吟响荡，我仰着小脑袋走了出来，只不过并没有我想象中的害怕，因为在他们眼里，我自以为的龙吟是那么的可爱。看着他们的眼神，我浑身的鸡皮疙瘩都要掉一地。我不过只是出个场而已，至于吗？就在这时，匆匆赶来的刘云激动的面红耳赤。你好，我是动物保护协会的会长，我想带你去我们的野生动物保护区，可以吗？我脑袋甩成拨浪鼓一样，不去，本龙怎么可能去和那些低等生物一起？这他能听懂？刘云觉得有些匪夷所思，你是不想离开这里吗？他又试探性的再问了一句。我轻轻点头，拉着呆小妹就准备往别墅里走。那个，你先等下。明白过后，刘云旋即拿出手机拨通了一个电话。那个，有人想跟你视频聊聊。随后将手机放到我面前，只见手机里是一位50来岁的男人，他和蔼可亲的说道：“我想请你担任我们大夏的护国神兽。”听到此言，我咂咂嘴，表情有些许怪异。担任护国神兽，这不是在限制自己？仿佛看出了我的犹豫，他急忙说道：“您别误会，您是龙，是这个世界上独一无二的生物，以防招来其他国家觊觎，你来担任我们大夏的护国神兽，他们也不敢轻举妄动。当然，这也只是一个名头而已，对你不会有任何影响。”我沉默片刻，但想到自己上一世也是夏国人，最终还是同意了。但不知为何，看着中年人的笑容，我心中莫名有些瘆得慌，就好像落入了别人圈套一样，摇摇头，从这种想法中脱离出来。目送众人离开后，我转身拉着呆小妹就进了卧室。虽然呆小妹是对 A， 可其余地方还是挺软的，而且身上又香。就在我沉醉在她怀里时，大夏官方的一条动态直接引爆全网。我国首次发现真实存在的神龙，正是为人类史上目前唯一所存活的幼龙，并且它如今是我们大夏的护国神兽。这直接引得无数网友疯狂转载，一时间幼龙的热度在全网炸开，无数网友纷纷涌进呆小妹的直播间，看着近千万的在线观看人数，她瞬间懵了。平常她直播间也就几万人观看，难道你们现在有了小龙龙就喜新厌旧了吗？呆小妹瘪嘴摆出一副可怜的模样，谁知直播间的水友根本就不买账。老女人，没错，我现在就是喜新厌旧了，你赶紧给我看看护国神兽。随着众多弹幕发出，我探头探脑出现在了直播间的镜头内，终于再次见到护国神兽了。用户潇洒哥开通超级皇帝，并打赏999个超级火箭，神豪出现了。在众多网友争相呼喊时，呆小妹在愣了一下后，瞬间变得警惕了起来。感谢潇洒哥送来的超级火箭，不过我还是那句话，小龙龙我不会卖的。呆小妹的话还没说完，潇洒哥的弹幕就出现了。老女人想啥呢？我这次是让你来给护国神兽加餐的。此话一出，呆小妹也有些哭笑不得，感情是自己误会了。不过回想起来，小龙龙还没吃东西，于是她在冰箱给我拿了100蛋回来。小龙龙，蛋来了。我悠闲地躺在床上，慢慢地张开了嘴巴。呆小妹把蛋壳全部敲碎，小心地喂我吃着。这种被女仆服侍的生活，别提有多惬意了。想到这，我眼神睥睨地瞥了眼直播间，那眼神好似是在说：瞧瞧，这过的才是生活。我感觉我被这小家伙给鄙视了。果然不愧是大夏的图腾，传说中的神兽啊！正眯着眼睛享受生活的我，看着空空如也的鸡蛋，有些意犹未尽地发出了质疑：还饿呀？呆小妹愣了一下，冰箱里没有蛋了。我没有回复她，只是懒洋洋地抬起了爪子，指了指冰箱。那我去把冰箱内其他食物拿过来吧。呆小妹乖乖地站起身来，看到这一幕，所有人纷纷乐了。突然觉得老女人好像小家伙的女仆啊！看着直播间的弹幕，我高扬着头，显得好不嘚瑟。要是能变成人的话，就完美了。片刻后，呆小妹提着一个塑料袋子返回。
小龙龙，你要吃什么？我看了眼袋子里的各种肉食，口水不自觉流了下来。小龙龙，你快吃！他小心翼翼地将袋子给放在桌面上。我懵了，什么意思？让我生吃？虽然我很渴望，但拥有人类灵魂的我却有些下不了嘴。你不吃吗？久久没见我有所动作的呆小妹，还以为我不喜欢吃这些肉，她只好无奈的道：小龙龙，鸡蛋目前还没到，你要只想吃鸡蛋的话，那可得等一会儿了。直播间的人群情激愤，老女人连护国神兽的食物都没准备好，要是饿到护国神兽，你来负责吗？扫了眼弹幕，呆小妹解释道：兄弟们，我也不知道小龙龙喜欢吃什么，目前看来小龙龙是只喜欢吃鸡蛋，我等会儿就把冰箱备满鸡蛋，这还差不多。老女人，你快看你后面，怎么可能？我这不是看错了吧？扫了眼直播间弹幕，呆小妹疑惑的转过身去，不看不要紧，一看呆小妹顿时被吓了一大跳。